道双星、高嘉林这两个可算是有了大出息。你也有大出息。我有啥大出息？我不就在外面干活吗？你为了女儿，为了我，为了这个家，什么活都肯干，什么活都能干好，让人家夸赞，这就是大出息。在我眼里，你是天底下最有出息的男人。我也是有出息的人。我说你是，你就是。